好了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分林北港的武德宫向县政府申请解封通过，将这全分林县第一间会当入庙来拜拜的庙师。开庙门的第一天就吸引到大批信众，安尼一天下来参拜的人数超过1000人。为了要避免到群聚，一届敢那开放99个人来入庙。那彰化县的庙师讲要等指挥中心公布才要来开放，所以鹿港的天后宫来宣布，今年的普渡的仪式是采线顶报名，普渡的同工才来宣布，是不是要让民众入庙来拜拜？民众在庙内底拜拜，这是分林北港武德宫，是全分林第一个经过申请开放会使去内底拜拜的庙。就是用安尼控制。不过为着防疫，想要去内底拜拜真无简单，爱是人坐买量体温，搁爱经过消毒门，买管控庙内底人数。阮拢控制伫这个内政部所规定的吼，99人以内啦。虽然有做管制，不过开放的头一天，要是吸引要1000位民众来。下趟你来吼，你来参拜吼，啊，利用这机会，啊，多这吉时来行路来。我那个网络看到了，哦，你从哪里来的？桃园大溪。信众对其他县市来，因为不少县市还无稳准宫庙开放，像彰化就要等中央公布。不过普渡的时间就准备到啊，鹿港的天后宫公会先让民众在山顶报名。如果26号之后如果有降级的话，可以开放入庙参拜的话，当然是我们也会开放给民众入庙。不过若是到时阵还未解封，要安怎？天后宫公会安排在山顶直播，让民众会使透过网络来看。虽然普渡很重要，不过现在要以防疫为主。